再厉害的感冒咳嗽不用过度治疗，记好一个土方法。很多朋友一感冒咳嗽，药店就会推荐你一大堆药，中药、西药啊，有消炎的，有止渴的等等，要花个大几百块钱。其实没这么麻烦，你记好一个土方法，几乎很多种咳嗽都可以调理。平时你就把橘子直接放在炉子上，一边转一边烤，烤到橘皮上面有油状物渗出的时候就可以了。如果是有烤箱，可以用锡箔保住这个橘子，然后放在烤箱里190度烤10到15分钟，然后吃掉。它能够燥湿化痰止渴，适合冬天感冒后罢油痰湿、咳嗽不止、痰液稀白的朋友。你学会了吗？